辑哦，你会发现啊，其实就是把前面的这个 MID 的逻辑把它改成 VBA 逻辑，但是呢前面的这个公司逻辑的缺点就是你只能在一行里面要把所有的事情通通处理完毕。那当然呢，相对的，如果你那个公式这么长一串哦，像我们之前这个公式哦，这么长一串的话，那其实说真的非常容易做错啊，而且错在哪里哦，你也很难抓到问题的点。所以哦，如果假设比较复杂的事情，我反而比较建议哦，你干脆用 VBA 来撰写。那 VBA 基本上有几个优点，第一个哦，你的逻辑可以怎么样，不断 else if else if， 反正第一个就 if 嘛，那最后一定是 end if。OK。第二个的话呢，你可以把抓到的资料放在 A 里面，那这个 A 实际上就有个变数啦。那如果你是用那个 Excel 里面的公式，它就不能有个变数。OK， 所以哦，公式里面没办法处理太复杂的事情哦。那当然缺点当然就是你程式会看起来会相对冗长一些些啦哦。那另外的话呢，请各位就是自行再把这个这个什么注解再加上去啦，这个注解也是程式的一部分哦。OK 哦。当然你的作业里面也希望把它那个注解写的详细一些，我才知道说你是真的看懂，而不是只是照抄。OK 齁，这第一个啦齁。那第二个的话呢，这个做完之后的话再自行加上一个按钮，所以最后的话呢 VBA 里面就多一个按钮了。好，那当然我们可以把这个资料清除完之后的话呢，再按一下这个录接到就可以把资料给输出啊。如果看到结果没问题，那表示说你这部分是 OK 的齁。所以哦，我们其中的专题报告哦，我是希望看到第一个，请你把那个住宅窃盗的资料改成什么？改成其他都可以啦。像我们之前是，Google 什么 ？Google 那个台北市政府的窃盗点位资料嘛。那你当然可以找一下那个其他的资料啊，不见得一定要是台北市政府，你可以到那个台北市的开放平台，或者甚至是这个中央政府的资料平台也可以啊，关键是前面有讲过吧，你可以打开放资料，其实就有了，开放资料，那当然网络上可以找到一大堆，政府的开放平台，台北市的开放平台，等等的，相关的资料，甚至还台南的啦，新北的啦，等等的，那其实上面都有你可以拿来用的资料，你就把它改一下，第一个。那第二个的话呢，你就是再把里面至少我要看到可以用函数聚集跟 VBA， 还有呢第三个是什么枢纽分析，这个所以我这个叫枢纽分析的那个用枢纽分析枢纽分析表然后把它再产生一个图产生图跟表 OK 齁。然后基本上的话，假设呢我后面呢希望做出总共会有几个结果啦，包含你可以把它拉到这个我们的说明上面啊，总共有四个啦。假如哈，这个是假设，我希望知道一下哪一区的窃盗案件最多 ，OK。那第二个的话呢，哪一条应该是哪十条好了？因为哪一条？因为其实太多了，我只要取什么前十条案件最多的，因为其实整个台北市啊取出来那个路街道啊太多，可能上百条。对不对？那这么多列出来，其实不好分析啦，所以我取前十个，哪十条？那什么时间点窃盗案件最多？另外的话呢，我们如果要做交叉分析，那区跟时间要做交叉分析的话，那有没有办法画出一个所谓的交叉分析图？类似像这样的，又可以知道它的比例，又可以知道它的那个数量，集中在一起。这个地方呢该怎么做？当然我们最简单的方法啦，其实可以利用所谓的枢纽分析表就可以做出来了。哪个功能啊？其实你第一个有必要放在这个资料里面嘛，插入那个枢纽分析表，按确定它就出现了。如果你要分析区的话，你就把区放在列，把区放在值，自动就出现了。当然再来呢，我们最后多一个步骤，就是有必要放 B4 再把它的资料做什么呢？因为我想知道哪一区的窃盗案件多，多的应该放上面嘛，所以你就在资料上面这边有必要放这边 B4 资料里面呢，你可以按一下 Z 到 A， 意思就是说我要排序，也就是说呢，窃盗案件多的在前面，少的在下面，从Z 到 A 嘛排序一下 ，OK， 那你可以看到最高的三名就列出来了。那再来的话，你再利用什么？
这边有一个分析里面哈，你就点那个上方有个分析，就会有个所谓的枢纽分析图。哦，分析里面的枢纽分析图，那我们就可以把那个我们要绘制的图表给绘制出来。当然，因为这一题的分析需求其实比较简单，我只是想要知道说，哎，整个台北市哈，所有的切单件哪一个地方占的比例最高？如果只要讲比例的话，那也许你用原型图会比较恰当。有没有原型图？没有了，一目了然嘛。你按确定之后的话，甚至你可以怎么样，把这个哪一区的结果哦，那一块饼哦，比如说点一下，再点一下，把它往外拉就可以了。它就可以凸显说啊这一区，甚至你可以把这区按右键哦，新增它的资料标签，有没有？标签可以用图说文字嘛，点一下，哎，这样的话我们就可以知道哦。最高的这一区哈，哎，就在中山区，有没有？就可以很清楚。当然呢，相较之下了哈，啊，如果你给原始资料，比如说这个资料原始资料，这说真的，你要统计看到底哪一区的切单件最多，说真的，这根本太难了吧 ？OK， 那怎么样可以把3000多笔的资料变成一个很清晰的一个图说的结果 ？OK 哈，那甚至上面可以把区的名称也变更一下啊，各区的比例。那甚至可以把最高的第一、第二、第三凸显出来 ，OK 哦，那请各位试试看吧，哈、哦，就把刚刚的 VBA 做完之后，再利用什么？利用刚刚讲到的哈、哦，就是插入枢纽分析表哦，来分别试试看哦。来，画面先还给各位。那解决我这边有提到的四个问题了哈、哦，第一个就是哪一区的切单件最多？那我如果想要知道的是比例上的问题。哪一个地方所占的比最高，百分之多少？哦，那这个地方呢，该怎么做？哦，其实用了枢纽分析图很快可以做出来哈、哦。那这第一个哦，所以哦，待会我们再把那个四个问题哈、哦，可能比较恰当的分析结果把它做出来。那再来的话，我们再来谈一下有关那个其中的这个报告哈、哦。其实其中报告就是仿照这样的流程啊。那、啊、只是说你把内容、哦、改一下，可能不是住宅切到，你改成其他的、啊、都可以、哦、OK， 我们先下课休息一下，待会再来看那个后面枢纽分析表跟枢纽分析图、哦